台海巡部门于今年2月14号在金门海域追逐大陆渔船的过程中，发生渔船翻覆事故，造成2名大陆渔民死亡，因疑似未全程搜证录影而引发责任厘清争议。台当局监察机构立案调查。11月7号，台当局监察机构相关委员会审议通过纠正案及调查报告，指出台海巡部门明确违反海岸巡防机关海域执法作业规范等诸多规范，没有确实进行全程搜证录影及通报，有重大违失。此外，调查还发现该案的多功能艇是单独执勤，没有遵循子母艇共勤原则。调查人员指出，台海巡部门在管理层面难辞其咎，导致该案责任无法厘清，事实难以还原。台当局监察机构将依法纠正。金门地检署曾于8月16号宣布，涉及214金门恶性撞船事件的巡防艇艇长和驾驶员嫌疑不足，免于被起诉。对此结论，国台办发言人曾指出，所谓调查结论罔顾事实、刻意推卸责任，我们不能接受。台有关方面应如实公布事实真相，严厉惩处责任人，确保今后不再发生类似事件。